翠鸟不搭传统鸟巢，而是用会在河岸土坡上挖掘深达1米的隧道，终端扩大为育雏室。挖洞并非雌鸟专属，雄性也会积极参与。它们用会凿土，后脚快速刨出碎土，像微型挖掘机。一对翠鸟需耗时1到3周才能完成，期间可能因土质问题多次坍塌烂尾，导致重挖。育雏室里，雏鸟将粪便喷到洞穴墙壁上，父母虽会叼走过多的鱼骨垃圾，浓烈的鱼腥味却十分上透，但这能掩盖幼鸟气味，减少天敌发现概率。多数鸟类按产蛋顺序孵化，但翠鸟的最后一枚蛋会优先发育，这样雏鸟出生时间接近，减少体型差异，避免弱小个体被饿死或手足相残。雏鸟在完全黑暗的洞穴中生活约25天，却能精准接住父母带回的鱼。它们的听觉和触觉在黑暗中异常敏锐，能通过气流变化判断鱼入洞的角度。幼鸟离巢前会突然绝食1到2天，清空肠道，减轻体重。首次出洞时，它们必须直接飞向水面捕鱼，没有练习机会，失败者可能溺水或被同类驱赶。